又到了艳压南非度冬的时节，观众朋友，您准备好御寒的冬衣了吗？从这个星期六开始，台北现在鸟况活络的五个定点设立好了导览解说站，民众可以多加的利用。11月29号起，每星期六早上9点到11点，只要到八里洼子尾自然生态保留区等等五处鸟况活络的路线，即由台北县自然生态保育团队的志工以驻站和导览方式来解说，带领民众观察鸟儿种种引人入胜的自然习性。暖吗？暖都晚了，有没有可能会到12月1日？不知道，因为去年它是一个风的问题，它其实它还是不正常的。为了正式为2008北县赏鸟季开幕，县政府不但请来铜管舞重奏演出，更请出了县长和小朋友共同签署鸟类保育宣言，发送保育宣言卡，邀请民众共同支持保育行动。我们一直希望动物都能够生活在我们的周遭跟环境里，我们这几年一直把环境打造得非常的整洁，尤其我们的河川整治，我们的人工湿地，对一切所有山林里面的空气富裕，让鸟类越来越多。我相信保护自然就是保护我们自己的生活，这个世界不但是为我们创造的，也是为所有的动物创造的。当我们能够跟动物、自然、鸟类一起生活的时候，这个世界就是最美丽的世界。台湾生态和全球气候变迁密不可分，主办单位希望县民朋友在周休假期能够合家参与发掘鸟类世界的奥妙，进而关心爱护我们共同生活的这块土地。天外天新闻，郑家镇陈以贵北线采访报道。